全国工业总会8号上午举办里监事的联席会议，现场除了有许多来自业界的重要人士之外，准总统赖清德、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以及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、国民党立委傅昆萁等人也都到场参加。中华民国全国工业总会在8日上午举行的第13届第一次里监事联席会议，除了理事长潘俊荣、副理事长苗丰盛等来自业界的重要人士外，许多政界的大咖如准总统赖清德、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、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和国民党立委傅昆萁等人都到现场参与。郑文灿在致辞时，根据工总向政府提出的白皮书归纳出8项策略，赖清德则说明了未来新内阁的组成。工总在每一年都有提出白皮书最重要的8项的策略哦，我把它归纳起来。第一个是打造台湾成为区域的运筹中心；第二，建立又有长、壮有用、老有终的后生经济；第三，恢复两岸务实交流对话，凝聚大陆政策共识；第四哦，强化基础建设，厚植台湾连结力及韧性。第五呢，协助产业进行数位转型及经营转型。第六，重新检讨国家能源政策、配比政策。第七哦，优化移民政策，延续台湾的社会活力。第八哦，善用人工智慧，推动产业升级，降低社会冲击。这次的内阁啊，有几个特色，无党籍有超过一半以上，代表这次的组合是跟充分的跟社会取材。超越党派，新人占80%以上。我们希望能够社会有新的力量能够进到政府里面，有相当比例跟过去以往不同的是来自业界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在赖清德和郑文灿离开后不久到场，上台致辞时他表示，工总白皮书他每天都会看，如果产业遇到任何大小事，都欢迎工总向民众党历任党团提出，他们会提供最好的服务来尽力解决。如果有任何我们可以帮忙到的地方，可以令到什么，我们一定会以最好的服务来帮助大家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赖清德领导的新政府上任在即，台湾未来的产业发展和政府的关系密不可分。如何解决工总提出在两岸、能源等多个方面所遇到的问题，将会是新政府的一大挑战。记者王浩田台北采访报道。